委员，我可不可以建议啊？就是那个，我们还是不要内容不要让它补正了啊，因为我们现在那个提案的那个门槛降得蛮低的哈。它如果有改变的话，就重新另外对呀、啊，重新另外一个新的案子来提这样子啊，那也不难嘛。现在那个人数比较低，而且又可以再加上那个联署，就是电子联署的话，我觉得那个让它重新用一个新的案子来提、啊。那个时代力量呢？有没有意见？再来。把那个公投主文哈，到底要怎么写这件事情呢、啊？从过去的经验来看，在那个判断上面呢、啊，尽管现在把它移到另外一个机关审了、啊，常常出现质疑啊的情况。那也就是说，那个主文书写、啊、的方式啊，常常在我们之前公投提案的过程当中啊，成为那个审核机关他把它驳回啊最主要的依据。那因此我大概可能对刚刚主委所讲的意见比较有保留了啊，我认为说。事实上还是有让他补正的机会，那这只是在我们现在所提出的条文架构的框架下面吼，比较没有办法发挥，真正应该发挥的功能，指的就是说，就有关于公投主文到底要怎么写，从主管机关的角度上面来看，才会算是够清楚这件事情。那是不是有赋予主管机关啊，他作为教室的一个责任？如果有作为一个教室的责任的话，可以协助提案人他们在提案的时候，能够顺利的按照他们的意思。来提出符合他们争议公投主文的条文。那在现在没有这样制度的设计情况之下，我还是主张维持啊，应该要给他们补正的机会。好，那个庄委员，安娜，啊，是那个赖委员，大家意见怎么样？那刚刚讨论了一轮。有。黄委员，你快回应结合吧。好，那个刚刚黄委员提的这个问题啊，我想我们再说明一下啦，好不好？我请赖处长说明一下，我们有没有讨论这个关于黄委员提到这个问题？跟委员报告啊，那公投审议委员会运作十年了、啊，事实上他们是有弄了一些，等于是有一些争议议题都有在委员会里面讨论，也有做了一些原则了。就像我们那个黄坤辉那个案子。他是讲说，他这是创制案又是复决案，而且又到法院问他说：“你这个到底是哪一个？”因为两个法律效果不一样，所以就被驳回了。所以我们定义已经改了，说定义上应该没有问题。另外还有三个比较大的争议，就是所谓咨询性公投可不可以，还有这个程序性公投可不可以，还有预防性公投可不可以了。那原先我们都要在这个条文里面定，那现在都没有定了。比较争议就是说咨询性的，就人民可不可以提咨询性的，就是你是不是可以对不要改变现状的问题来提，比如像两岸军购，你可不可以不是那个和平协定或者是军购的问题，你可不可以提这个不置可否的，就是说没有改变现状的议题了。那个公投会是认为高权是可以，总统可以，立法院可以，但是人民不可以。因为你既然不再改变现状，你提这个议题等于是浪费资源了、啊。那现在这咨询性刚才决议也不要了，就是允许你可以老百姓可以提这个，不管你正面表面负面条件，那也没问题了。那剩下两个问题就是预防性公投跟这个程序性公投可不可以，那刚才是说都不要定，那可能以后会有一些争议了。所谓程序性公投，就是说我现在来公投，说下一次你要签约的时候还要再一次公投，这等于是一案一事项或者两事项，这个是有争议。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这个，那个预防性公投，就是说我可不可以现在弄一个公投，就是说你政府不能去干什么，这种预防性公投啦。那当然这个是他们在讨论上有建立若干的这个。原则，那当然我们建立的这个决议啊，最后法院都承认了、啊，都支持了、啊，是这样。没有、啊，如果刚刚中选会吼、哦、讲解的内容跟理由是这样的话，对不起啊，我完全没办法接受。特别是用过去公审会啊在审查的来当作例子啊，那根本就是完全的负面教材。那你这样子把那个东西给废了以后，你换到另外一个单位，你的心态还是没有改变，还是要用以前那样子的方式。来去审查公投的提案，
然后你如果再不给他补正的机会的话，现在门槛降低是没错、啊、但是不要忘了，你每次发动，你每次一发动这个事情，那个都是人民他们的时间劳力费用，没有人会闲闲的一天到晚去搞这个事情、啊、那只是主文，然后在标准不是很明确的情况之下，中选会又 掌有继续延伸解释的权利，然后又没有补正的机会，然后要人民再重新的去提一次提案。那、啊、如果是这样子的立法设计，时代力量没有办法同意。好，那个按照郑丽君委员的版本，大家有没有意见？就是做应啊、哦、于30内完成审核，那里做文字修正。大家有没有意见？那个把它删掉比较好。这个我的一啊，你说哪一个？啊、那个来，那个郑委员，来我说明一下了哈，这个补正哈，补正的理由是什么？补正的理由是说，我们还是要提醒中选会啊，补正的理由就是讲，一开始有可能有写无清楚的所在，啊，啊有错字啊，是讲伊公投的事项变成两行，啊，这你爱回去补正，你爱甲说明嘛，啊，伊若要补正，你就接受嘛，你袂使讲拢无补正，你就甲驳回。哦、啊你补正你也要续名理由，讲你到底是一对你安怎写安怎，你也要讲个清楚啦。哦，你也要写续名理由，为什么伊要补正还是安怎？你要讲个嘿。好、哦，他只要愿意补正的话，你还是要不能说在联署，虽然人数一千多个，哦，你就说这样就驳回。嗯，应该还是要有补正的一个机会的。因为中选会是独立机关，现在的人员哈，无啦，近景安尼省吃的苦头太多了啦，我来这个榜一后阁出现一样的事情，那会让哇王委员，你刚刚讲的情形不是完全一样的，因为以前其实。真的有争议的时候，都是中选会先通过，然后到工审会去没有通过了，是那种情形比较多啦。真的，我知啊，不过恁家己的法院处长都是提进前的例子来做说明啊，意思就是按照他自己的解释射程范围，以后到中选会去里面去审核的时候，一样面临了相同的风险啊。你讲那个就是正面表列、负面表列那种东西，我们不采。对啊，现在是咨询性公投，大家委员是认为是可以嘛，所以以后就没有什么正面表、没有负面表列了。这个公投二次都可以，那就都没有。对，好，对了，这样就对了。对啊。那个文字哈，文字如果听到政委的版本的话，那个有一些中选会的文字要修改。那个拿掉。我在主管机关了，来那个这样的听。那就照郑委员了。好啦，按照郑委员的意见了，好不好？好。有一些又重复写中选会了。好。